下面来照这里的，然后一直看到很难看的照片。有没有？你就站在这边放给你拍。哦。站这位置。不会随意啊，很容易啊。容易啊。啊，底外背包。啊，没有，我的背包有了，那没有背出来了。哎呦。为了要闪就走了，为了要闪就走。哦。这里，我的背包啦。李美秀，哈，哎，我现在在大陆哎，你打给何雅珍，何雅珍，哈。